ちは。台北武道会のロバーツと申します。大家好，我是台北武道会的 Roberts， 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深夜道场。今天呢，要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保养日本刀的一些道具。那我一般呢，我最常使用日本刀的保养道具呢，这个刀剑保存手入道具这个盒子里面呢，它会有这些东西。那这里有一个我的木盒，那我个人的话，我是把它放在我的一个木盒里面。这个木盒里面就有所有我保养日本刀的一些道具，那大家也可以看一下，我大概会准备哪些工具哦。那我们这个工具里面呢，大概有这些东西。那主要的话，我们会有这个木钉锤拔木钉的道具，刀油。这一盒呢，这里面是放一个油布，那我们到时候会把这个刀油呢倒到这个盒子里面，让这个布呢沾满油之后的话上油就用这个布来帮你的刀上油。再来还有一个这个打粉，打粉的话呢这个到时候我们在帮刀剑做一个详细的这个清洁的时候呢，会用这个打粉。这是擦刀剑用的擦拭纸。那这个的话，基本上呢，我个人比较少用。那一般你在擦的时候呢，用普通的卫生纸或者是面纸，不要添加化学成分的卫生纸就可以了。我个人还有2个小道具对付这个，假如你有一些刀很难从刀柄里面拔出来的话呢，我们会用这个把它放上去，敲这个地方，让这个刀呢很容易从刀柄里面拔出来。好，那这也是我的小道具之一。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来保养一下刀剑给大家看咯。今天一开始的话，我们先来保养我们的长刀。我这边有很多我平常在使用的真剑，还有我的居合刀，然后以及我的一些 wakizashi， 还有短刀。今天我们先保养一支长刀，给大家看一下整个流程哦。首先呢，一开始呢，我们在保养这个刀具的时候，记得都要放在我们有放除湿机的房间，或者是保湿干燥的地方。那不要放在有樟脑丸或者是芳香剂因为樟脑丸或防虫剂芳香剂这些东西，有可能会导致刀的生锈。那我们在拿刀的时候呢，因为我们接下来要把刀身整个取出来，那我们记得身上不要有任何饰品。那我手上的戒指我会把它取下来，确保你手上没有任何东西会造成刀身上的一些损害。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取出我们的长刀吧。那今天我要来保养我的这一把青光。那这一把呢，它有个名字叫 Sasano Yuki， 意思是竹叶上的雪，所以它整个配色呢是像竹叶一样。那我们在取刀的时候呢，我们记得先跟它行个礼。那一般我们在拔刀的时候呢，记得我们这个刀刃要朝上，不要朝下，或者也不要朝横的，刀刃朝上来让刀拔出来。好，像这样子。这样我们的刀就取出来了。所以说我们在拔刀或者是放刀的时候呢，都把这个刀刃朝上，然后让这个洞呢放在你的刀鞘的下面，然后慢慢的滑进去。那我们在取刀或拔刀的时候呢，刀身都不要让它晃动，快速的把它取出来，这样它就不会去伤到它的刀身。那我们这个刀取出来之后呢，我们先把它的这些刀装具呢，先把它拆解下来。好，那在拆解的时候呢，我们就会用到我们刚才的一些工具。首先呢，我们会使用这个木钉锤。那日本刀呢，它很重要的一点是，它整个刀身和刀柄的连接呢，它就是依靠这个木钉把刀固定在刀柄上面。所以我们呢，用这个木钉锤呢，来把这个木钉给去除掉，这样刀就可以拿出来咯。那我还有一个这个刀枕，就是有时候你把刀放在地上的时候，放在桌上的时候呢，我们要有一个这个小枕头最好有一个小枕头来枕住这个刀。
那避免说这个刀约碰到地上或桌上或者一些坚硬的东西呢，导致刀身的一些受损。好，那我就先来把它拆开咯。那这个木钉锤呢，它有几个使用的方式。第一个呢，我们可以只用它尖尖的地方呢，把这个木钉呢往里面压，让它跑出来。第二个方式呢，如果它这个已经很细很小了，压不出来的话呢，我们可以把这个上面这里有一个东西呢，把它转出来。那它这个就是一个比较小的一个木钉，那我们到时候把它放在这个木钉上面，这样去敲击的方式，把木钉给取出来。这样子呢，我们的木钉就取下来了。那么木钉取下来之后呢，记得要把它好好的放好，不要让它不见了。那接下来这个刀，你就看到它已经没有木钉了，所以这时候要非常小心，刀身让它保持往上，如果往下有可能会掉出来。好，接下来怎么样从刀把这个刀柄上取出来呢？一般我们的做法呢，是把刀横向45度，然后用手呢去敲击你的虎口。例如这样子，有没有看到这个已经跑出来了？如果说呢你这个是很难出来的话呢，我们就会用这个电层布这样子，这样去敲它。这样呢，也可以让它刀从这个刀鞘里面跑出来哦。这样取出来之后呢，我们就把它从这个刀颚跟手柄把它分开来，分开来。那这个呢，我们就把它好好的放好。接下来这个刀的呢，支把上面有2个金属片，叫做 C 把。那我们记得呢，我们在拿的时候呢，让这个刀的 C 把呢，也依照顺序的把它取下来，那我们就先把它放到旁边。好，这2片就是 C 把。好，那这个我们刀颚也取下来了。接下来我们取下这个刀颚的之后呢，还有一个这是我们的哈巴提。那哈巴提的部分呢，我们也是把它这个慢慢的滑下来，好，把它放到旁边。那接下来我们把刀取下来之后呢，我们要把刀上面的废油呢，把它去除掉。那刀的废油要去除掉呢，通常我就会使用这个卫生纸。那我们这个卫生纸呢，把它折一下。那我们记得在去除这个废油的时候呢，第一次我们把它先轻轻的从下往上推，轻轻的推。把一些它的污垢呢给擦拭掉，不要太用力哦。因为有时候推完之后上面会有一些脏东西，就是表示这个刀上面的一些污垢或者是杂质，或者是刀鞘里面的一些灰尘。我们把它清掉之后，换一张卫生纸，然后我们把它一样从下往上。现在我们就可以把好好的把刀油擦掉。那记得我们在擦拭的时候呢，都是由下往上哦。从下往上，好，擦拭。那记得不要从上往下，从上往下的话，有可能会把你的手给切到了，或者把你的指呢给切穿了，把它伤到你自己。所以我们就从下往上擦。那这样我们的刀油呢，就把它去除完了。那去除完了之后呢，现在我们来上一下打粉。这个打粉呢，它主要是用这个研磨石的粉末所做成的，所以我们在打粉上去了之后呢，再擦拭一次，可以轻度的把这个刀身做一个清洁，甚至有一些研磨的作用。所以这个打粉呢，也不要常常使用，我们大概1年用1次就好了。尤其像台湾这个比较潮湿的环境，1年用1次就好了哦。打粉上的方式呢，通常我们如果刀放平的，你会看到有人这样嘣嘣嘣嘣嘣嘣这样子，但是没有问题啦。通常是打粉，因为它是研磨石的粉末做成的，它如果有些杂质的话，嘣嘣嘣，有可能造成这个刀身上面的一些损伤。
所以我们把这个刀呢稍微45度角，把打粉呢打在这个刀背上面，让这个粉末呢平均的撒在你的刀身上。那另外一面也要哦。这样我们打粉就上好了。那上好打粉了之后呢，我们一样拿一张卫生纸，从下往上，慢慢的推，把刀身上的废油呢给推掉。那这样呢，这是刀目前最干净的状态。那一般我们在鉴赏刀的时候呢，就是会把这个油整个都推掉之后，擦掉之后呢，再来鉴赏这个刀的刃纹啊，还有它的地基啊，这样来看就会很漂亮。那当然了，一般我们在保养刀的时候呢，是不会去讲话的。那今天为了方便大家讲解，所以我还是会说话。我等一下做完这回再把它再擦一次。大致上看一下刀身有没有问题。那这样没有问题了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就来上油咯。那上油的时候呢，我们会把我们这个油布拿出来，它有这个盒子，玉刀油。那这玉刀油在日本都是用丁子油来做成的。那我们就会把这个油呢滴在里面，让它充分的跟这个油布呢混合在一起。那我们就把这个油布呢拿出来，里面都是沾满油的。接下来我们把刀呢拿出来之后，把油布放上去，轻轻的涂一层。那剩下手上的油呢，我们就把它均匀的涂在这个刀茎上面。那这样我们整个刀的上油的过程就上好了。好，接下来我们要把它的一些刀装具给装回去哦。哈巴 k 装上去。再接下来呢，我们依照顺序把我们的 Seba 装上去。底部的 Seba， 最后呢，把我们这个刀柄也放上去。好，那这放上去完之后呢，我们用手打我们这个刀的柄的底端。看一下木钉孔的洞呢有没有透光出去，表示你的刀柄跟刀茎木钉孔的洞呢是在同个位置上。接下来呢，我们把我们的木钉，记得刚才有没有放好啊？这个木钉呢，好好的插到你的木钉孔里面。好，插好，那记得有没有从另外一边出来？好，那这样的话，我们这个刀身的基础的保养就做完了。刀刃朝上，洞先放到刀鞘上之后呢，滑进去。好，这样我们的长刀呢就保养完成了。那基本上我们的长刀的保养呢，大概在台湾的话，如果你没有很长拔出来去观赏或使用的话呢，差不多半年一次。那当然，如果最好的话，每一个季节做一次，1年4次，这样是最好的哦。那我们今天这个刀的保养的部分呢，就到这边。我们就把刀呢横的摆在我们的刀架上面。那如果有些人他习惯把刀直着摆在墙角的话呢，这个刀油它会一直流到这个刀鞘里面。那如果你真的要直的摆呢，刀柄朝下这样子摆。
那这样的话，刀油它会流到你的刀茎里面，这样对你的刀茎也是有一个保养的效果。一般我们横向的话呢，这个刀油它会汇集在这个 cepa 这个部分，所以这个对整个刀身来说是最好的。那今天刀剑的保养呢，我们就简单的说到这边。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呢，也欢迎大家再继续跟我讨论哦。那今天我还有好多刀要继续做一个保养，我等下也会再拍一个我整个把全部刀保养的影片，其实是一个轻松向时间比较长的作业影片，大家就可以点开，也许可以点开来看看。好，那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喽，谢谢大家。那另外跟大家补充一下，我们在上这个打粉的时候呢，如果你的刀上面呢有这种比较大范围的雕刻的话呢，或者是有些雕刻的话呢，那我们的打粉呢，尽量就不要打在这个雕刻的地方，因为这个打粉呢，它很有可能会卡在你的雕刻里面的话，那你在擦的时候又没有办法好好的把这些打粉给擦掉的时候，它就会造成生锈。如果你的刀身上有一些雕刻的话呢，我就不建议使用打粉啦，就直接上油就好了。